作为速度的象征，军车自诞生之日起就以其机动性和越野能力成为提升战争效率的关键装备。在军事领域有这样一种说法，一款好的军车，它的作用一点儿也不逊于任何一款优秀的中型坦克。新一代猛士突击车，我国自主研发的军用越野车，与前几代猛士相比，已经进化出装甲车的体量和霸气。更大的车身尺寸，一次至少能运载一个班总兵力，更厚的防护钢板，局部小规模冲突中敢于直面敌方自动步枪等火力攻击，更强的动力，崎岖道路快速通行，更智能的信息化装备，快速实现与友邻兵力连通，是遂行战场快速部署、兵力投送、机动突击任务的高原铁骑。刚才我们在上一轮射击当中应该注意到了，在这个榴弹发射器的位置呢是没有操作人员的，那么我现在呢已经看到了榴弹发射器的这个操作位，近距离感受榴弹发射器的射击还是挺让人热血沸腾的。刚才呢一声炮响，可以看到又是一发的精准命中，当然这个是由我来完成的，真正的奥秘呢就在支撑这套榴弹发射器的设备上，我们到车内去看一下。车内是有一个类似潜望镜的装置的，刚才我们的作战射击人员呢就是通过这个装置进行射击的。班长，我想问一下，就是我们的这个机械武器站都有哪些射击模式呢？它有直瞄和机瞄的射击瞄准方式。具体是怎么操作的？具体操作起来就是左右调整方向，上下调整高低，是吧？调整高低之后打开保险，那两道保险打开之后瞄准目标，执行精准打击，它主要是保护自己，消灭敌人，实现精确打击。所周知，重火力装备陆地上连续开火，因后坐力大会造成枪口上跳，弹着点不稳定，形成从下至上的线形轨迹。猛士的多用途武器架制作材料特殊，结构设计精巧，榴弹发射器或重机枪连发射击时，大部分后坐力被抵消或者抑制，弹着点是固定的一个点，射击精度因此大大提高，车组战斗力自然也就大增。现在就在猛士突击车的内部了，那么车辆呢现在正在野外行驶，那么我看到外面的路面并不是非常的平整，我能感受到车辆行驶的速度是比较快的，但是我并没有非常颠簸的感觉。猛士拥有超强越野机动能力，24小时内可远程机动上千公里，轮胎自动充放器系统，轮内支撑体具有泄气可行驶能力，可根据路面情况调整胎压，任何两个车轮被击穿仍可继续行驶数十公里。同时呢，车内的空间是非常宽敞的，虽然它是一辆四轮的车辆，那么在车的尾部呢还有一些武器挂件，它可以挂在一些额外的武器装备，比如说火箭弹等等，那么这个位置呢是可以打开的，驾驶就可以站在这个位置对外进行射击。同时呢，我们看到车内的这个座位的布局啊，它不像我们平常普通的车辆是横排的，它是一个竖排的这样的布局方式，这也是为了战士能够坐在这个座位上呢就能够看到我身前的这个窗口，对窗外的情况进行观察，同时这个窗户呢它是可以打开的，打开这个窗户呢就可以对外进行射击。一款久经考验的多功能综合作战平台，猛士底盘基础上可快速便捷地进行改装，从而诞生了防护突击车、装甲侦察车、野战救护车等重要车型，可胜任快速机动指挥、战场突击、战场救护、战场侦察、电子对抗、火力支援等。新一代猛士底盘稳定性和通过性更好，改装潜力更大。如今由它衍生而来的122毫米车载榴弹炮侦察指挥车已经走进轻型合成部队，投入到实战训练中。